心的，开心的，好，开心的。要开心什么呢？我这边有，因为有新作品要问世啦。哎呦，怎么了？谁？谁？真的是啊？谁？因为里面有人要出去做宣传。谁搭腔就谁，写真集之类的。当然是张文琪啦。我吗？张文琪出专辑啦。谢谢大家，打女孩。I miss you. Yes. 哎呦，那这首代驾女儿心出来了，对不对？是是是，我这张专辑其实比较属于就是双声带，英文跟法文啊，对，有台语跟国语啦，有台语跟国语。这一次国语偏多，没有台语。你唱国语会不会怪怪的？不会，会不会腔不正呢？不会不会，无法想象。会啊，会不会你那歌词有些写的歌词你看不懂的呢？不会不会，因为有一首歌。你听我讲，因为有一首歌是我出现的。哦，那应该都是看得懂，对对对，会不会有错字？歌名叫什么？叫傻女孩。傻女孩，那首歌是我写的。他个人的自白啊，那不用你写的，对吧？为什么大家都会读啊？喂，就这样。那首歌就是跟我以往的比较不一样。那我在11月的时候就已经发，11月初。为什么要报你发行的日期呢？因为我怕别人不知道。哎，不知道算了。对吧？张文琪让节目贡献很多啊，大家多多支持吧啊！谢谢，谢谢。Hello， 我们先介绍，好，来选兵选将，点兵点将，先欢迎第一位沈玉琳，何以文妈咪，月星姐姐，张子晴姐姐，果冻姐姐，哇，他笑脸叔叔，布丁妈咪，班级哥哥，爷爷，陈德烈，林新阳同学，宣传，来，老婆出列，哎。好，又来了，又来了。我里面大部分都是以抒情歌，然后有一首特别是我嘻哈，对不对？对。Go Walu， 外婆的澎湖湾吧。哦，我记得了，我记得了。再讲，我记得了啦。你也是澎湖人嘛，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好了，还可以。其实我林新阳加油，大家好，来为我们林港加油，谢谢，谢谢。来喽，都介绍完了，今天准备选将。好不好？猜选了，猜选了，一次选两枚啊！先选主持人，一枚给自己，一枚给对方。剪刀石头布，你看。哎呦！选我！那你过来。那要给你。拿，也给你，给你。来，我。来了，接着布，哦布。哦，先我，先我，先我，那其他的？先我，谁？你先来，我先。OK， 来，我帮你嘛，帮你。对，是吗？很难。谁给我们？现在这一棒，陈德烈过去。刚刚看何以文，然后选我，这样对吗？聪明，应该怎么讲笨吗？他是先选笨，再选聪明，不要这样想。我纯粹是要营造所谓的对立效果，因为他对抗哪个是好玩的。对，我是为了节目，我就为了输赢他，对不对？真的吗？那他过去，我们换一下。不要看，那时候。选我，哈少远好了。知道对立哪个？选哈少远，哈少远很聪明。哪有？林新阳。好，那比较冷门一点。哦，你在这边。布丁。不对，我们这边。布丁。哎，布丁妈咪生过孩子变聪明，聪明。月子做得好了。不一定哦。不要说，有点自信。那个哈笑远怎么样？也是这样。哈笑远还是聪明，从后面绕过来。哦，对，吓了我一跳。外国人也看了。番茄虾啊，番茄虾这边。对，我这边感觉很国际化。来，好，就剩你们四位了。你说。哎呦！来，哥选我。我很好奇。那个果冻。不是，没有。高音。你过来，他说你很聪明。对，果冻很聪明。我太好了。没人选，谁会排我后面？谢谢，很聪明，好不好？我后面是谁？那个，过来，谢谢来。选我，大智若愚。要选何以文还是张子晴？我都已觉得就是。为什么？上一次那个单元我又答对，
对，差点还要你猜的，你猜的，你猜的很好。来，你过去。布是什么东西？然后石头布，哎呀，输了。哎呀，怎么赢只赢一把呢？真的，我不敢相信。你相信我一次。詹子晴，来。我跟你说，我跟你说，我很想赢你。很多嘴的，很多嘴，好，他会后悔的，他会后悔的，难怪会后悔。谢欣真的比较强，对，谢谢。那张子晴的谢欣真的不错，他真的不错，他当然 gay 了，我真不骗你了。张子晴的是另外一个张文琪，那无所谓，我不要 gay 了，明明会，他装不会，你知道吗？难看，来，强棒，接着说，不不，你先决定，先后，这个有头有尾啊，啊，先来后，先看他们玩，先后后。你们先攻，哎，好不好？我们对，我们若三分，他们就直接宣布输。那个白旗准备好啊，来就位。我刚才要站着平着看哦，还没那么差。那坐在看你们，好差这一对。拐瓜裂枣，真的。请选。他连选牌的牌运都很背，中间的牌运都很背。嗯，不要讲到里面的字。哦，我们强调一下，不能用反义词。好，好，好。什么？啊，你有看到吗？算简单。玉林，这个真的还好哎。简单到爆，真的假的？可能。哇塞，哎，你要不要换一题？高铁挂 turbo， 有这么夸张？有。答不出来，真的。出发喽！真的假的？哦，还不能答不出来哦。嗯。来，联想 turbo， ready， go。请你听我这样说，两个字小朋友玩的，小娃娃机里面会有，会有一个人操纵它，这是龙，这哎，被棒，还要摇动一下，够了啦，够了啦，够了，够了，可以了，好了，根本好了，第一个说的是两个字小朋友玩的，第二个说的是小娃娃机里面会有。小娃娃机里面会有什么？你们知道吗？哦，多了，我什么都能手表，小娃娃机里面夹的啦，对，夹得到啊。第三个说的是会有人操纵它。好了，三十秒计时。这个简单吗？两个字，小娃娃机里面会，以及小娃娃机里面会有的就是娃娃啊。可是他讲的娃娃，娃娃机不止娃娃哦，然后不止娃娃，饮料也是。可是他说这个东西是有人会操纵它。对，类似遥控汽车、扭蛋、扭蛋，有时候扭蛋，或是因为这种东西两个字，不要这样想，两个字，你想的脑子要很清楚，不要乱扭蛋呢。我总不能讲玩具，因为玩具又好像太笼统了，对，太笼统了。他不用讲娃娃机里面有的，太笼统了，太笼统了。娃娃机有时候会有。东西两个字，现场五秒，五、四、三、二、一，答案这简单啊，都不要在那边加规矩。扭蛋就讲了啊，好，还有扭蛋，扭蛋，嗯，好困难，不是？有没有别的词？没有要你问，我们不好了，我们讲了，我们讲，有，小女孩都抱着她睡觉，对，女孩，女儿都要，小女孩抱着她睡觉，抱枕。像安娜贝尔，有的时候半夜会闹鬼。安娜贝尔，哎，你就说那个谁，下集是一种什么？下集是一种，下集是一种娃娃。不是，他娃娃的讲掉了，不是讲娃娃的。娃娃，他已经讲娃娃机了吗？娃娃的娃娃呢？停停，詹子晴说什么？玩偶，我穿着卡通人物的衣服工作。然后嘞？你穿的卡通人物的衣服工作，两个游乐园，所以这是什么？那叫做柔软的。某某是什么？某某是玩偶啊。那不对了。很好啊，各位。来一个不信的人哦。第二题喜欢，来啊，换谁换谁？好吧，猜一个你们猜定的人。我猜，猜，猜。这个是我猜，我猜。第二题，还有果冻。可以的。果冻加果冻。没有成语啊。没有，简单一点，拜托。哎呦，好，哦，哇塞，很容易，非常容易讲到里面的字。我真的很简单，讲到里面的字，很容易。照理说不难，但很容易讲到里面的字。对，很容易，很容易。可以，出发喽。啊，这不好，好难。
联想什么 ？Ready Go， 请你听我这样说。三个字，很珍贵的。海洋之心，但不是那个颜色。三个字，很贵。没错，它是矿石，就是海洋之心。知道了。不是那个颜色。对啊。那有那么多颜色。这是我讲的那个关键。他不知道海洋之心是什么意思。来，果冻知道了，怎么不知道？三个字很珍贵的，珍贵。三个字很珍贵。海洋之心，但不是那个颜色。海洋之心，但不是那个颜色，就怕不知道海洋之心，他只知道信仰的心啊。海洋之心是一艘船。第三个说的是真的吗？三个字它很贵。最后说哪一个说的是？没错，它是矿石，就是海洋之心。三十秒计时。肯定的，肯定再肯定。他总结了前面三位，对不对？没有啦，那是一艘船。那个不是海洋现象，对对对，是这个是在基隆港，是琉球，是小琉球。我爸我妈每个礼拜都会去。它里面有赌场啊，你要跟他们用心讲，知道吗？肉在身上戴那个啊，不是啦，他说的是这个游轮。他说不是那个颜色，拜托宝石还有这么多颜色哎，红宝石、绿宝石、黄宝石都是颜色。然后那个游轮蛮豪华的，对，啊，都不用吹风啊，还有八大，而且不用钱，有几种。哦哟，上面可以赌博，啊，有时候会有明星在上面唱歌，对，哇，很珍贵。三二，那我只能从最贵的最贵的来猜了吗？你知道最贵什么？我不知道，因为最贵的就是红宝蓝宝啊，他们是一对宝，怎么可能？一对宝，对，一对宝，一对，所以是红宝石是？没研究，露手吗？所以是海洋之心是蓝宝，那不是海洋之心，那就是别的。他觉得是红宝。贵，但如果红宝石，你可以说是形容石榴是水果界的什么啊？哦，对不对？哦，他知道了哦。答案讲百香果那种，对不对？知道，有一些品种。红宝石，红宝石，是吗 ？Pass。他讲海洋是最贵的，对啊，他讲海洋矿石，我讲矿石，哦，啊啊啊啊啊！来第三题，你们再讲，对啊，关键关键，来，那个布丁布丁，抢分抢分，我第一棒我第一棒，哇塞，哎，你怎么还没下？现在还好，这个啊，哎呦，哎。观众朋友一起来玩，一起来猜，好吧？那我们怎么知道是什么？哎呀，会给你看的。我怎么知道是什么？好可爱！我你本来就不会猜，我真能讲。哇塞，这很难哎。不会太难了，不会太难，不会。高铁挂 turbo， 不要讲到里面的字哦。一阵恶打，我告诉你。毒打。走了。来，总共有联想 Temple， Ready Go， 请你听我这样说，三个字满出来。台风天后最需要用的机器，把液体吸起来的地方，通常都在河边。河边，那不错哦。那河边，是我们四方都非常好哎。洗澡洗澡了。你们起早，河边哦，你们提早进入了河边。第一个讲台风天什么？来，第一个说什么？我说三个字满出来。三个字满出来。对，哼，什么东西？第二个说的是台风天后最需要用的机器。台风天后最需要用的机器。他们讲到一个字。第三个说的是，因为太短了，把液体吸起来的地方。什么？等一下。把液体吸起来的地方，抽水机啊，谁受得了？第四个说的是，通常都在河边，通常都在河边。三十秒，第四个是，我看那个谁啊？要被不是陈蝶恋要被打了。哎，他连这个都知道。怎么了？对不对？真的很厉害哎！台风天，对，还不见得把液体吸起来，液体吸起来。抽水机，台风天满出来，满出来说要用抽水机啊。这个也不用干扰哪个知道。对啊，对啊，不用干扰。不要哪个知道了。一体吸起来。三、二、一。
把液体吸起来的地方，蓄水池，对不对？对，河边有它，台风没差，那个水满出来怎么会呢？知道吗？防波堤哦，挖堤啊！给我一个痛快，给我一个痛快，有点像三角。徐奶奶，一天旁边的，你可以的。然后他已经卡住了，他卡住了，他卡住了。快！他想要吃鸡了，太久了啦，好久，奶哥，奶哥，奶哥，可以，你可以，出不来，可以的，卡住了，最后五秒，五、四、三、二、一，好按，啊，真的要讲了啦，太久了，对啊，你不要再拖了啦，赶快，你真的猜完，你猜完就吃鸡了，抽水，对，抽水机。没喷。太厉害了！他把液体吸起来的地方，没有想到地方，他差一点，他没有想到，他一直执着承德。这是永和中和交界处的最大一站公车站。不啊，你就想说七号水门那个叫什么，就叫抽水站了嘛？那那就直接讲出来啦。为什么？为什么？七号水门抽水站。那不能讲水啊。七号，我们讲七号的那个河堤旁边那个那个闸门呐、啊，只要七的七号，河堤七下面的地方，还好有讲到地方，你没讲地方，连一点线索都没有，对，你知道吗？不要讲了，基隆河旁边的一站一站的就好了。一答对的是一零，可惜可惜，可惜，我们可惜，差一点，真的差一点。来，两边一定是抽水嘛，交换。对，我先把抽水讲出来。好，厉害了，一分，这个抽水站应该有点危险，应该对的，对啊，让他抽哪一点、啊？哇，比较难，这个好不好？啊，这太简单了啦，太简单了，这个抽这个，这个，这个这个这个快些啊，另外一个，对，来，嘿，哎，我操，不要看到了，那么用力，看到了，没有没看到，因为这题是最难的，看到啊，他抽到哪一个？我叫他抽哪一个，他就抽哪一个。啊！真的超难！来，准备！来！注意啊！他恐吓我们，我们一定有人会讲到这个字。好，不会了。好难！来喽！慢慢走，走！怎么了？啊！你们搞得我好准备！来，演讲 tempo ready go！ 请你听我这样说，两个字。下面的小吃，小朋友喜欢吃的，黏糊糊的。令人一头雾水的荒唐提示，这是要怎么猜啦？孤儿，白门的运动，超级运动，超级运动 ，Yeah， about feeling， 什么叫超级运动？超级运动的人，超级运动的，歌名吗？天才冲冲冲。一定有人会讲到这个字。好，不会了。好难。来喽，慢慢走。走。怎么了？你们搞得我好。准备，来，演讲 tempo ready go。请你听我这样说，两个字。下面的小吃，小朋友喜欢吃的，黏糊糊的。黏糊糊的。下次干扰时间是好不好？你不要先庆功，干扰会不会干扰就看你们了。来，准备，第一人说两个字，两个字。第二个说什么？厦门的小吃。厦门的小吃。厦门的小吃。第三个什么？厦门婴儿小孩子。小孩子的喜欢吃黏糊糊的。黏糊糊的。来，厦门小吃。厦门小吃叫什么？30秒开始。两个字。厦门的小吃就是应该是。我要蚵仔煎啊，是不是？大蟋蟀。哦，三个字啊！哦，你也知道。小朋友喜欢吃。小朋友喜欢吃棒棒糖、蚵仔煎。是大蟋蟀。黏糊糊的。小朋友好哈口。他不会吃，他的年纪他那个。热狗外面。对。厦门小吃不是什么砂锅粥吗？哎呦，能不知道？哇塞！啊，你常到厦门吗？没有，但是董哥跟我讲。董哥跟你说。哇塞。麦芽糖的东西。是。好，那我知道了。你为什么要加一个接一个糖呢？我们搞三个字，我们搞错了，我们不知道是什么。好了，不要聊天，对不起。
厦门的第一个就是没有任何贡献两个字，对，再來就是厦门的小吃。我跟你讲了，金门人也很喜欢吃了，金门人也对厦门了，对金门跟好不好？金门。然后第三个小朋友喜欢吃，可是重点是小朋友五秒多大的小朋友是没有多大的小朋友，然后只要你是小朋友都可以吃花生糖，两颗糖三个字。他为什么都要接一个糖呢？黏糊糊，黏黏，这个太难了啦！要怎么一个就是怎么招？真的没有散米粥抓粥喷。我跟你讲，我刚没有一个，没有一个讲对。我告诉你，我教一个提示，他就知道。真的吗？你讲麦做的，炒起来黏糊糊的麦芽糖。好了，来麦做的。报告，换我。好，他提示一个，他不知道。大热狗以前外面裹的那一层。大热狗怎么会是那个？对呀、啊，不是。是啊，面糊啊，东西。对啊，我也不知道。面糊啊，当然是。大热狗你要裹的面，就最没。那一种热狗啦，比较厚的那种热狗。对啊，黄色、金黄色那种。来，下一换位置。不要再猜了，挫折感好重。这个有点难懂。你说，那你这样讲他懂吗？我们都也不知道是这个。厦门吃桌的时候都会上一个面糊。我不知道厦门是做蛋糕。好了吗？好了。他不是吃。来了，各位。几个字要讲哦。来哦。会了，会了。好，不要动。这一个，你跳抽中。我叫他抽中。因为我要叫你抽哪一张就抽哪一张。我有这样吗？叫你我拿走，你就我拿走。来了，准备哦，走。你先不要拍，先不要拍。哎呦！不要讲话，不要讲话。讲道理。来，准备。你让 tempo ready go， 请你听我这样说。四个字，艺人很喜欢怎么样？好过。很多男艺人都会有。适合炒作知名度。好。来喽。有人要被打了。这个东西其实啊，就像刚刚讲的什么，刚刚的那个叫抽水站，很有意思这一题。来，第一个，歪掉了。四个字，艺人都会怎么样？艺人都会怎么样？艺人都会怎么？第二个没讲话，第三个，很多男艺人都会有，很适合，来不及讲，很适合炒作知名度。来喽，应该有机会，就这么简单，有机会，很适合炒作知名度。对，四个艺字，四个字，艺人男的，而且还说男艺人都会有捐钱呢，情趣用品，不会吗？情趣用品，那我随便你啊。哎，我怎么看你没有表情？哎，不能有表情。艺人很多会怎么样？艺人都会怎么样？很多男艺人都会有，适合炒作知名度，好不好？适合炒作知名度的，那就是绯闻啊，对不对？我想金不会哦。绯闻啊，啊，绯闻就两个字啊，啊，丑闻也是两个字啊，适合炒作知名度，很多男人都会有，这是跟很多女艺人。跟很多女艺人谈绯闻啊，哎呦，哎呦，有讲男的，来来，那到底是谁啦？一定要给我一个答案呐！还没啦，时间到了，男艺人都会。哎，第一个讲什么？不要来拖时间。很多艺人会怎么样？很多艺人会怎么样？怎么样？很多艺人会怎么样？很多男艺人都会有，适合炒作新闻，炒作知名度。男艺人会什么？整形吗？打玻尿酸吗？肉毒杆菌，最后十秒，英国垃圾。但是肉毒杆菌怎么拿来炒作新闻呢？谁打坏了就可以。是打得太多很香。四个字，都会什么偷鸡摸狗啊？偷鸡摸狗。好，最后再一个机会好不好？好，最后五秒，四、三、二、一，一人对，怎么样？给我一个鼓掌。肉毒杆菌，肉毒杆菌，怎么是男人？喷！为什么肉毒杆菌只有男人才有？你这是什么？高凌风最常上头版，所以那叫做什么？八卦杂志报的，里面有植物。绯闻的另外一种，会不会根本没这个词？有啊，哦，这个怎么不可能？这个词很
很常用哦，很常用。阿健老师在弹，你相信我，你知道答案你会闷爆。来来来，我听一下，来来，阿健老师。哒哒哒哒，很像哦，花边新闻啊。简不简单这一题？怎么会打肉毒杆菌呢？已经二十年没人来用这种词汇了。真的，干嘛讲丑闻呗？还是会有啦，还是会有啦。新闻局长之后有在用啊？这你说的哦。好，起来吧，起来吧，起来吧。真的不知道，不知道你有什么问题。他老电视。最多平台我让人家冲反正没有，当然我上来不了。哎呦，自然会反冲。哇塞，很难吗？各位，好紧张。今天呢，你们的题目啊，跟我们一样，都很容易讲到里面的。嗯嗯，来喽，来了来了。我跟你讲哦，不要讲那什么，那个叫什么？接字，对，不是接字，好，反义字，这个反义字也不好说，不能讲，不能讲，不能讲反义，一讲反义字就知道了，好不好？这样提示很清楚的哈。我才紧张，我这题你们要对哦，要不然就是啊，平手哈。我们前面的加油，两个人来喽，走。什么是什么？谁呀？走走。两个人说不出来，讲话，不要讲话，来，连句说不出来，连讲 tempo， ready go。请你听我这样说，康有为的师父或是徒弟，是莫名其妙的文学家。康不隆可能是改善用的。他戴眼镜也是圆形的。什么？他戴眼镜也是圆形的，不是吗？没有讲几个字。我不是叫你一定要讲几个字啊！哎，跟这个人呢，还要讲话。有妹妹不要讲话啊，何宇文，你刚才一看都说这谁呀？啊，那一看看几个他是谁呀？那不是说在讲是，不要讲话了，来哦。第一个人说康有为的师父或徒弟，著名的文学家。没有没有没有，我不是说，我说清末明初。好，清末明初的什么文学家？好，第三个。看不懂，可能是改色用的，可能是改车用的，改色，改色，改车，改色，颜色，改色用，改颜色。我觉得他很厉害，来哦，他很厉害。最后一个，他戴眼镜，而且是圆形的，伍迪·艾伦吗？可能是吧。三十秒开始。戴圆眼镜，你们会干扰吗？康有为的徒弟，我不需要，我们其实不需要。康有为，你知道康有为厉害了，厉害了。康有为的徒弟或师傅，是我差多了。那康有为，我徒弟哦，文学家，哇塞，厉害喽！时间快到喽，改车用的，戴圆眼镜，改车用，改色，改色，那个时候都是戴圆眼镜的，真的。我们这里有眼镜的，我们这里也有眼镜的，绿色衣服那个。观众朋友们，这题猜到你就厉害了，好不好？是吗？北洋的大军。五、四、三、二、一，三个字。人民，没有人讲几个字。应该是人民。跟国父一起。文学家。哪了？跟康有为有关系的。我告诉你啦。弟或师傅。啊。他有站在蒋中正旁边过，有，还有捡橘子、掉橘子。我们待会要历史照片出来。他还跟朱自清结拜了。哎，你怎么知道？什么东西？这个人是梁启超。梁启超？谁呀？还有什么？谁呀？你知道的政治人物？跟康有为的同席的文学家，那不是梁鸿源？对，台湾影响最大的梁启超。哇，他猜对了，他猜对了，怎么可能？这个音乐，那就是徐志摩了。那他会不会咬我？梁启超吧，引兵是主人。不会是那个吗？我们要给一点提示啊。难道是左宗棠？没别人。李鸿章有没有可能？不是文学家，感色用。这个答案就好。清末明初的文学，民国初年的文学家。对台湾影响比较大的，沈玉玲会拿出来讲的，讲到提到康有为，应该想起到。这么相信他，没有别人可以想，所以改色用的对你没帮助。先不要参考他的。哦，下次啊，先不要。下次了，先不要。答案是太棒了，梁启超。
恭喜 ，pass。你好强啊！为什么强？康有为啊！戴眼镜，我也算有贡献。而且圆形，我也算有贡献。讲康有为很难有这个字。学家，大看这个字，是不是有像软？软色，他是不是有近视？我看他是软色，因为我看不到。他把梁启超的梁看成了染，是不是染？对，你要看这种染。哎呦，一比一平手。好了，休息啊，现在空气来了，天才冲冲冲。人，一二三 ，A B C。来了，现在欢迎今天宣传的好吗？好，你的团队来，海丽同学。嗨，大家好，我是高凯丽。新专辑叫做《说爱我》，它里面有首歌有法文的歌词，对，那是我自己创作的。哦 ，really？ 歌名叫什么 ？Tell me you love me。什么时候发行的？10月。谢谢啊，高凯丽啊，谢谢。好，自己啦，那回去休息。来喽，英文小教师，来，小老师准备。小老师准备好了，来，请说。今天要考考大家 ，Bed of Roses， 玫瑰床是谁 ？Bed of Roses， 对 ，Bed of Roses， 那个一张床 ，Motel 才会有的。Motel 才会有的东西啊，所以是偷情的意思，偷情啊。偷情，在玫瑰床上面干苟且之事就是偷情。对啊 ，Bed of Roses， 玫瑰床，玫瑰床会不会是一个人临终躺的地方？会棺材吗？不是，它其实呢是指称心如意的意思。哦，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呢？它是来自于古希腊一个城邦的小国。哦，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有钱人他们的生活非常奢华，就会想要就是来一点浪漫，这样睡觉的时候都会把玫瑰花瓣撒在床上。OK。对，然后那时候就是形容说你生活过得很舒适，很舒适，称心如意。他会这样说。那后来呢，就觉得说如果你可以过得很舒适，一定是因为你人生都很如意，没有烦恼，所以就引申成为称心如意。嗯，来，成对成功。来喽，成成对成功，没问题。一字排开，你好不好？OK， 还 OK， 哎，他第一名毕业的呀，什么？很不错的学校，国立的教育大学，对，你应该是在这边，对不起，你留学澳洲的，你应该在这边，留学澳洲啊，我只去一个月而已，你是光光一个礼拜吗？那叫游学了，你好诚实，是吧？赚到一个老公啊，对啊，你叫他游学，哎，这留英的，但是我们之前在那里待了5年了，待5年，都在乡下没出来过，没跟人家交谈的。好了，要嬉皮笑脸，来，向左转，戴耳机，来，抽签，抽签。凯莉是那个澳洲来的，他那个德烈，来啊，是哦，没有用的啊。对，英文很好。也传 A B C 15秒。Two words, it's a feeling. Feeling, yeah, yeah. Feeling, it's a feeling. It's a feeling. I do the right thing, but you say I'm wrong, and I feel so sad. Tao Jingying's song. It's too much this, too much this. This feeling, this feeling. You know, Tao Jingying's song. 因为突飞猛进的张文琪，最后却还是搞砸啦。Two words. 哪个字？ It's a feeling.一个感觉。I have a dream. 我有一个梦。But I die. 我死了。No final this dream. No final this dream. No final. No final. 没有 follow 到那个梦。你不用翻译，你照翻就好了。I'm die. 你要死了。I know control dream. 你知道怎么控制梦？向左转，戴耳机，来抽签，抽签。凯莉是那个澳洲来的，他那个德烈，来啊，是哦，没有用的。他们都没，来，德烈英文很好啊，必须。什么？好长哦。德烈英文，记得。委屈，委屈，委屈，怎么可能？好吧，不要生气，不要生气。来，陈哥跳起来，来准备。
野船 A B C 十五秒。Two words, it's a feeling. Feeling, yeah, yeah. Feeling, it's a feeling. It's a feeling. I do the right thing, but you say I'm wrong. And I feel so sad. Tao Jingyi's song. It's too much this. Too much this. This feeling. This feeling. You know, you know, you know. Tao Jingyi's song. Okay. Oh, my God. Oh! He's speaking too much. Hang on, hang on.OK, 一二三 ABC 十五秒。OK, OK. How many words? Two words. Two words. It's a famous song. Famous song. It's a 超精英 song. 超精英 song. Too much. 超精英 song. Too much. About too much. About too much. About feeling. Feeling. About feeling. Yes, feeling. About feeling. Too much. 中间有一段 song. 中间有一段我们。哎，干什么？讲中文。对，讲中文。对，就回来了。最后有对对对，讲得到哦。好，米，来了，准备哦。嗯，要好好讲哦。准备哦。OK。野川 A B C 十五秒。Two words。啊，这是不是讲错了吧 ？Two words。好。不要比。Famous song。加点歌，加点歌。Yes。超精英 song。超精英。超精英 song。超精英。超精英 song。超精英 song。超精英。About feeling。下去啊！下去，来，讲几句都忘了。来，来转过去。一二三，十五秒。Three, two, family song, 超级英雄，超级英雄 ，Yeah, about feeling, family song, 超级英雄 ，Yeah, about feeling, 哇 ，Yeah, 哇，哇，这首歌的名字 ，Two, 头脑 ，family song。超级英雄，超级英雄，超级英雄的人，真的好笑。先搜你什么名字？先搜你什么？啊，就三十多秒。哈哈哈！来三十秒。难怪这单元这么多人喜欢。Family Song， 超级英雄是什么意思？是歌名吗？Family Song， 他不讲 Family Song 了吗？对啊 ，Family Song 啊，人家都很爽啦。对啊，Family Song， 超级英雄不是超级英，他们说超级英雄。哇，奶哥你人好好哦。喂，我告诉你，到了这个节骨眼还怎么样呢？两个字，陶晶莹的歌曲，离开我。姐妹妹，还有姐妹妹站起来，姐姐妹妹站起来，嗯，那叫姐姐妹妹站起来。对不对？如果是姐妹情谊的话，那就是情谊，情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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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情比姐妹深。情比金钱，手足，哎，手足，我多聪明啊！喷，我不知道什么，太远了，来等一下，太远了啦！你讲一遍，四个人听，这四个都不知道。来讲一下，讲一下，来预备啊！啊，也不能不能加，不能少，就跟刚刚一样，一样预备。Two words. It's a feeling. It's a feeling. Yeah, I do the right thing, but you say I'm wrong. I feel so sad. Oh, how do you use a song? It's too much this. Too much this feeling. 两个字，那那也是三个字啊。误解，误会，太委屈，太委屈，委屈，委屈两个字，委屈，委屈。对啊，对，对，他们重点没说出来。The right thing 怎么在英文里面 wrong 没讲到嘛？对，重点在形容嘛，就是 famous， famous， famous 跟 family 啊，爱你。超精英，好，答案就是委屈，委屈就是来换位置，来可以。哎，好的开始，台式英文很难懂，英国贵族腔。我喜欢台式英文。戴耳机 ，Family Song， 超静音的 Song， 超静音的 Song， 超静音，超越静音的范围，昂线哎，昂线哎，来哦，有哦 ，Play Open Rose， 什么？下面饼干，春卷吧？什么卷？一种卷，加州卷，烧饼啊！来准备 ，Come on，Come on，Take off，OK，Listen，Only 50 seconds， 预备。Ready. Two words. It's Chinese breakfast. Small bread. People say eat this food. Must falling down. Sesame. Sesame, you know. Must fall. Yeah, what is it? What is it?
到我们澳洲来的朋友，吓到可能记不住，掉地上。不要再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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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不能讲话，你不能讲话，好不好？好，听到就打。Understand? OK. 有一件事情会发生。来喽，十五秒计时。Two words. 部长，两个字。Two words. It's a Chinese breakfast. Chinese breakfast. Chinese breakfast. 早中还有中式早餐。Yes. People say you eat this. Something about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Slowly, slowly. Sesame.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不懂。澳洲腔很重啊，对啊，我就说那个澳洲腔，澳洲腔蛮重，他那个澳洲腔很重哎，来准备，一二三 ，A B C， 十五秒，慢计时，慢一点，慢一点，几个字 ，Two words， 后面如果 Two words， Chinese breakfast， Chinese breakfast， Chinese breakfast， 他已经听不懂了，什么？这是什么？Sesame is 什么？对，讲中文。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On the ground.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撒心，撒心，干什么？干什么？还有笨，回答我。在中中方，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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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背，不要讲出来，你心里背个，好不好？哎、欸，不要先不要干扰，怎么样？来了吧？不要干扰是？我记忆力有限，来了吧？来了吧？你不要让他讲，因为他真的记不了太多了。他记不太多，他记不太多了，他大脑已经忘光了。我只有五秒钟的大脑记忆力而已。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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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好，来来仔细听，仔细听讲哦，不能讲中文啊。当然，十五秒计时。Okay, two words. 两个字。Chinese breakfast. 那种中国的早餐。Yeah, and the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Huh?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Falling on the ground. Yeah. 你是 sesame 呀？来，是 sesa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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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 讲完了，时间到了。开玩笑哦，开玩笑哦。来了。已经 sesame。三十秒计时。我们在讲的是吧？我在讲话。Sesame on the ground， 沙西米啊，沙西米会差这么多。Sesame on the ground， 老板，我懂了，哇塞，不是 Sesame 啊 ，Sesame on the ground， 今晚早餐，他的英文，你要从开始那边有个澳洲的口音，澳洲腔。其实我讲得很好，对不对？对，不要讲话。Hello， 哎，我听得懂。一种中式早餐，什么东西跟地上有关啊？Underground， 你觉得这中间不会 miss 吗？一定的，不会吗？那你要有去要去。早餐之后呢要干嘛？早餐之后就是 sesame，sesame，sesame， 好，你说，对 ，sesame。早餐之后要做什么？啊，中式的早餐，哎呦，香油烧饼。早餐蛋饼，洗碗要洗碗，豆浆油条，用收餐啊，哦，听懂，英文实在是，这个单元好玩就是，刚刚从前面有没有到 family song， 啊 ，family song， 你看一个音差很多，这真的是一种早餐吗？你在问我吗？我要告诉你吗？还是一种行为？你要告诉我答案，它是一种要被定制的早餐，是一种早餐，野餐，野餐。铺地板可以了，很多。答案是。Breakfast。After breakfast。You do sesame falling on the ground。You do some 什么意思啊？奇异果掉地上，沙西米。踩了会酸溜溜。烧饼吗？答案是。好聪明。烧饼，那应不是。答案是油条好。油条好了，油油条，怎么可能对啦？喷！是什么？你为什么不讲烧饼？对，因为不讲烧饼。对啊。什么东西会掉地上？什么东西会掉地上？吃东西什么东西会掉地上？对，塞舌米是什么？你说芝麻会掉地上？嗯，为什么不讲烧饼？为什么不讲它？对，所以跟地上有关的只有烧饼。吃什么会掉芝麻？你知道意思吗？那是烧饼吗？所以对呀。所有东西跟地上会有关的只有烧饼，真的是烧饼。哦 ，I'm sorry。那一句话怎么真的好可惜哦。差一点，差一点，跟他擦肩而过，知道吗？但是米比较乖啦，所以不是每个人都会。猜一个，
哇，我们一题都没有。来哦，换位置。芝麻不是 Jasmine 吧？这是什么呀？这是什么呀？这是什么呀？哦哦哦！那个音要拉长，你就听得清楚。来，戴耳机。好，加油加油，就靠你们了。这里有烧饼，他好饿。听不懂的英文，转回了听得懂的英文，真爆了。有可能，一题都没有，一题都没有。有这题有了，这题有了。真是真委屈耶！真委屈。然后我们就不会唱了。F I D C F I D 不会念 B 什么？好难哦！还好啊，信用贷款。你们为什么要出这么 Maybe 专有名词？哇塞！哇塞 ！Willpower 意志力。哇塞！这么多，好啊，好啊，好啊！来了，都很难呢。Which one？Which one？ 意志力 ，OK， 来，意志力，对啊，可以的，陈哥，够酷的，来，准备，一二三 ，A B C， 十五秒。Three words. It's a kind of energy. A kind of energy. I want to do something right. Do something well. I want to do something well. At this and in the end. At this in the end. At least in the end. Yeah. At thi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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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t this.来哦，准备，要数 A B 十五秒。Three words, three words, 三个字。Kind of energy, 一种力量。I want to do the right thing. 我想要做正确的事。This in the end. In the end. I don't know if in the end or in the end. In the end. In the end or in the end. In the end. At least. 就印第安人，你不懂吗？来，哎呦 ，Australia， Australia， 50 second， ready， three words， 三个字，哦， three words， 三个字，三个字， a kind of energy， 一种 energy， 一种力量， do it in the end， in the end， do it in the end， in the end， this， this in the end。This to the end。这个教育大师，我们还算了好研究研究。太难了。Kind of energy。好 ，Hello。好。英国，哎，英国枪对澳洲枪，对，世纪大。他们就拿把手枪干嘛避？来，十五分啊，十五秒，气死。Okay, three words. Three words. It's a type of energy.Slowly, slowly. Type of energy. Type of energy. Type of energy. Energy. Energy, I know. 一种能量的形式。Use it in the air. In the air. In the air. Okay. Oh, oh. Oh, you're very good. Thank you. 有。三个字，它是他说一种 type of energy。Type of energy， 我是 air， 对呀，在空气当中或在空气当中，泰国食物，在空气当中会有的一种能量，我是没有 air energy， 能量，那就三个字，那就只会有龙卷风，对不对？龙卷风，泰国energy，龙卷风啊，除了龙卷风还会有什么东江贡？对啊，我讲哎，好笑吗？好笑。Wanna do something right？ 空棍啊 ！Wanna do something right？ 漏掉什么呢 ？Wanna do something right in the air？ 嗯哼 ，It's an energy。You cannot see。最后五秒，四、三、快点，英国枪！英国枪！我现在拿水枪。没有，睡着了是不是？你睡着好了，你刚醒来了。姜雅雅，要回去了。那龙卷风啊，龙卷风喷。起来吧，来吧，就让龙卷风吹不来，老不去的。活泼。那个老大要不要来讲一下 ？Three words is a kind of energy. Okay. If you want to do something right or do something well, at last, you have to do in the end.In the end, not in the air. 在最后的时候 ，You can do in the end. 终点线。
吗？难有看。Kind of 这个就很强。意志力吗？我怎么？可是如果是我，可能会说，I'm so tired, but I have to。对呀，就是我很累，我必须跑马拉松。我刚才想要讲 I'm fat, but I。如果加一个 mind energy。My energy， 因为讲 energy， 我们就会想到那种能源、核能啊、龙卷风啊、地震、能量、能量，不是不是能源的能量。运动就搞啊！待会我们这个拜托，你要给我做一题，好不好？我你呢，龙就搞哎！可惜，哎呀，好了，饼最哇蛋，来，攻守交换。糖棒，很遗憾的挂蛋了以后。接下来看你们这个精彩的表现哦，这加油，棒！刘英德、刘德的，前面两位应该都认。有一个想很多的，他像语音，有一个讲很怪的，他像个记很怪，跟隔壁聊天的那个什么东西，篮球小牛顿，小牛顿啊，他真的，哎，我们这个都很厉害，加油。没关系，我们对题就可以笑他们。好，对，一题就好了。OK， 先坐转，请戴眼镜，请戴耳机。请抽签。啊，委屈。他们应该跟喝血有关吧 ？Monica， 该不会是口琴吧？你好厉害！哎，为什么？因为我小时候吹口琴，所以我对这个。不要想太多，没有。OK， 算。龙卷风。还在气。一二三 ，ABC， 第一题，希望有个好的开始。嗯，请挂蛋吧。Ready， go。Two words is a musical instrument, and you hold it on your hands. It has many holes. You blow it in the socket, you blow it in the socket, and it makes sound. You blow it in the socket, you blow it in the socket. Blow it in the socket, blow it in the socket, it makes sound. 不懂那两个字。Blow， 他知道了，他知道了。Socking。袜子哦，他其实是不到五秒，还剩五秒多，他早就这样，他就已经在心，他已经在睡觉了，讲沙克，我在想什么呀？他要打烊，简单一点，这样有点太复杂。啊，你不是已经会了？他说太复杂，非常希望他听得懂，他听得懂了，正大的，刚才阿姨，一二三 ，A B C， 第二棒 ，Ready， Go， Two words， It's a musical instrument。乐器咯，那就乐 musical instrument。Has many holes。马 holes。Yes。Okay， you blow it。Blow。Blow。Blow。吹马，吹马。马，我跟你讲哦，要讲一些能播的哦。哎，有固定义出哎，是吗？吹马。Rocket。演出 A B C 第三棒 ，Ready。Okay, two words. 两个字 It's a musical instrument. It's musical instrument. 乐器是乐器吗 ？Yes, and there are many holes. Holes on the instrument. Holes. 这样子有点不好吧？holes 有很多，是二手的吗？有很多鼓嘞。一二三 ，A B C， 最后一棒 ，Ready。好哎，你讲。Two words， 两个字。Two words， it's a kind of music instrument。Yeah， 就这样子。And there are many holes。There are many holes。Yeah， holes。I'm sorry。两个字。Yeah。不要麻烦他，不要麻烦他。来，三十秒计时。其实他讲一种乐器，他是讲很多洞，很多 hole。哦，不是 hole， 看到没有？帮我来个。他说 hole。哇，厉害啦！哟，还有沙克哦，沙克。他为什么没有讲颜色呢？如果是的话，颜色，他哪有固定的颜色？黑管，他没有颜色，没有颜色。鼻子无色无味，无色无味有没有颜色？无毒，顶红。我们没有骗人，无毒无害。他刚刚还要讲无缘无分，没有讲出来哦。有机栽种，产地直送，小农新鲜小农，小农直栽。黑管还是小管呢？小管，红都废掉，戒掉小管。但是所以。
笛子，萧，萧没有。萧大陆，不不是萧萧。黑管，冬卷，小卷，小管，缩缩更，很多洞。唢呐，乌贼。唢呐，唢呐也啊，对哦。喇叭，可以了。答案是喇叭没有很多洞。再好，红油，横笛，好，喷。你讲一遍。Two words is a musical instrument you hold in your head. It has many holes. You blow it, you suck it. You blow, you suck it. You blow, you suck it. 知道啊。And it makes sound. 就是吹跟吸都会发出声音。哦，那那个是口琴啊。请揭晓答案。答案就是口琴。那不能只有吹。你要说小的，不会，不会，对不对？没有出错呀！哈哈哈哈哈！这是个喜剧，好了，没有答对。你看看，我都可以猜到乐器是什么，乐器都是大的。对啊，我们都想。Instrument， 多噻。Music instrument， Miss。来，第二题，请换位。要后置，我说后置啊，后置。我试试看，后置，一定要。后置什么？豆的复数后。那我发奖，大家我都没下去。好紧张啊！他们说录完了，你先回去。不找八找带着干嘛？急！没有，他想要听音乐。加油，陈卓孙，林戴耳机。哎呦，陈卓孙，哎，好像没有做，很火啊。我们刚也委屈啊。那爹搞的最讨厌他的。不要，又跟他在一起，一定输，不给你。讲啥？真的太搞笑了！讲什么吸跟吹？对啊，又吸又吹。一个吹 ，B C D 吧 ，Ready， 第二题 ，Go。Three words. Three words. It's a place. 一个地方 ，a place. Chinese hospital. Chinese hospital. Chinese hospital. Learn fighting. Can learn fighting. Learn fighting. Fighting. Yes. Learn fighting. Yes. Chinese hospital. Learn fighting. Outside.因为进步神速的张文琪，却还是把这一切都搞砸了。Two words， 哪个字 ？It's a feeling， 一个感觉。I have a dream， 我有梦。But I die， 我不死。No final this dream， No final this dream， No final， No final， 没有 follow 到那个 no。你不要翻译，你照翻就好了。I'm die， 你要死了。I know control dream。你知道怎么控制梦？天才冲冲冲！功夫，一种，功夫什么？有这个给班级讲，武术学校。Institute， 武术学校嘛 ？Institute， 它意思就是什么？国术馆。哇，这怎么讲啊？英馆。这很难。他也讲到功夫，一个地方。哦，对，不能讲功夫，不能讲功夫两个。你也不能讲，你不能讲功夫，也不能讲偷富，这些都不能讲。偷富为什么？功夫可以讲吗？可以。功夫可以，功夫可以讲。会有动作哦。一二三 ，A B C， 第一棒 ，Ready， 第二题 ，Go。Three words。Three words。It's a place。一个地方 ，a place。Chinese hospital。Chinese hospital。Chinese hospital。Learn fighting。Can learn fighting。Learn fighting。Fighting， yes。Learn fighting。Yes。Chinese hospital。Learn fighting。A place。Outside。Learn fighting。轮番上阵。还是那句老话，一定要讲一些可以播的，对。好好。好不好？那准备了，来预备。一二三 ，ABC， ready， go。Three words， 三个字。A place， 一定要背。Learn Chinese， Chinese 功夫。学 fighting， 学中国功夫的地方。Yeah， and Chinese traditional fighting， 传统武术。A place， place， a place， Chinese traditional。你在哪里？应该是差不多。干什么东西？干什么？不能再互动了。来，一二三 ，ABC， ready。Go. Three words. It's a place. It's a place. Place. 地方，地方。Yeah. It's a learning tradition. Tradition. Chinese kung fu. Chinese kung fu. Yeah. Learning. Learning. Yeah. Traditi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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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inese kung fu.
传讯息的，华西人啊，有收哎，我问光啦，我没有打搅你，一二三 ，A B C， 最后一棒 ，Ready， Go。三个字 ，Chinese， 一个传统，哎呀 ，and the Chinese 功夫，哦，中国一种中国功夫 ，and then， and then over， 九阳神 ，over， 一个戏啦 ，over， 我听到了，我想 ，yeah， 三个字 ，over， 他是说，九阳神 ，over， 你回答了啦，我给你套题，降龙十八掌，总比降龙十八掌。他刚才盯着他的脸讲，雪山飞狐 ，It's over。你讲露脸，讲到讲了是吗？因为我说，三十秒计时。他说是一个传统嘛，然后中国功夫，然后三个字。不是你说是三个字？降龙十八掌。传统功夫的话，韦小宝。哇，这个好广泛哦。雪山飞狐，他有造假吗？不可能。太极拳。他造假。不要干扰哎。太极拳。对啊。他这样怎么猜得到呢？整个都忘记。我们刚才也告诉你们了，陶晶莹也告诉你们了，是吧？Is rising 什么什么什么 ？Wanna do something right？ 这是你。OK， 漏掉一个最重要的 keyword。It's a place， 一个地方，一个地方。What's up？ 可以吧？本来就是啊。你怎么漏掉 it's a place 呢？你怎么 over 呢？那你刚才讲 over over 什么？我后来补啊，我后来又是一个地方。对，我要两个字。三个字，中国的功夫，然后一种传统，又是一个地方。少林寺。哦。啊！我这么快？怎么那么快？一定不对。不是这个吗？我也是。怎么那么快？哇 ，Chinese。传统地方三个字，全场鸦雀无声。为什么不是华山？为什么九华山也有，武当山也有，黄山也有。大家可以联想的就是中国功夫，其实就是昆仑呢。我再给你一个最后线索。好。我再讲就知道了。他搞不好不知道。他搞不好不知道。可以了。Chinese Hospital。哎呦！哇！谢谢。谢谢 ，Come on， 以德报怨我最会的，中医，来，中医，所以当时什么东西？中医，不要互动互动，我已经讲了两个医院，我们刚刚全部人在跟他一个互动，中医，这是真的，最后五秒，我真的，3、2、1，也不知道，没有理由，三个字，针灸气功，一个地方，三个字就比较难，一个地方，不聊天。治病，他在帮你治病。A place， 中 Chinese hospital， 中 learn， 很中 learn fighting。你现在再讲一次。我都讲了嘛，对不对？对，都讲，真的够意思啊！有事有事说。来，预备，十五秒计时。It's a place， 哎呦，小小号打开。Old people， when old people。Broken his bone. 手收起来。When old people broke his own, his bone, he go to this. 国术馆嘛，国术馆啦，国术馆。怎么会学功夫的地方？哎，只要骨头断了，到哪里去都知道哪里了。对。看来你是适合出下一题的了。真的吗？啊，还不错啊。现在目前第二题也没答对呢。啊，还好啊。来第三题，张文琪要出马了。王牌，王牌，王牌。那你猜，他应该会挂蛋。那你猜，你敢做转？不要太多嘛，不是哈笑。戴耳机。甜点才一个的，我说你应该在第一个。来，两个，二选一。哎，嗯，国术馆简单呢，真的蛮简单。Pity， 同情，可怜。哎呦。他的遗憾哦，嗯，他开始走感觉了。不，这个啊，跟他讲，要讲太多，他也不会懂。好遗憾哦，不能讲太多是吧？一样可以有，不要就讲的委屈了。嗯，也是啊，架子啊，没有架子。挡箭牌，厉害的，也都不好讲哦。挡箭牌好像不会想到这个答案。就说我要 soldier， 你有点想，就说喂，你有没有丘林顿？有没有金刚 ？I say no no no. You want to give me 金刚 ？I say no no no. You are 金刚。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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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难吧？你再讲一遍。You want to give me chewing gum? I say no, no, no. 因为你要给我金剑嘛，你只要给我金剑，我不要，不要你，不要你的金剑牌啊。No no no no！ 你这个很，你不觉得这蛮好笑吗？有质感一点，挡箭牌不能那么吓你。好了，准备，应该可以。来，准备最后一题，目前零比零，一二三 ，A B C， ready， go， two words， 哪个字？ It's a feeling。一个感觉啊，I have a dream， 一个感觉，I have a dream， 我有一个梦 ，Yeah， I want to， 五秒 ，I but I die， 我死了 ，No final this dream， No final this dream， No final， No final， 没有 final 到那个梦，你不用翻译，你照翻就好了，你不用翻译，上面 follow 一下，等，我需要整理。天哪，哇，好多的字，两个字，然后我死了，我有一个梦，然后没有发了，我看他是，哎，他以前听不到，听懂一半呢，现在哎，你看他从他成长的轨迹 ，I follow dream， 所以新专辑叫什么 ？I miss you， 你看很棒啊，对不对？放一下，我们也不会耽误太多时间呐，没关系，不要影响他。一二三 ，A B C， ready。Okay, words 两个字It's feeling， 一个感觉。I'm die， 你要死了，你死了。I know control， I know， 你知道怎么控制。I know control dream， 你知道怎么控制梦。前面启动，前面启动嘛。有手。你是造梦者，可以控制自己的梦。你是造梦者，我跟你讲啦，我有少数动物，少数动物，对呀，全面启动，全面启动，一个应该是 four， 哎，你现在第几层了？第三层了吗？一二三 ，A B C， ready。Two words， 两个字 ，It's a feeling， 一种感觉。I'm die， 你死了，你死了。But I know how to control dream。但你会控制梦，yes， 你会控制梦，这是一个灵异的能力。哦，我知道，灵死了但可以控制梦，借尸还可以控制。哎，各位，对不起，我们这边有答案了。他说梦遗吗？梦遗吗？那梦遗怎么会发生在死后？他说梦遗吗？你不要问误会。梦遗吗？梦遗妈啦，黄梦遗的阿姨呀。对，黄梦遗呀，哎的。梦遗妈的，另外是梦姑丈。乱猜。OK。Yes, I B C ready。Two word。两个字。It's a feeling。是一个感觉。Yeah。I die。我带 ，I die， I'm die， 你死 ，Yeah， I die， but I can control my dream， Yeah， 你死了，但是你却能完成你的梦， Yeah， I control， 控制你的， Yeah， control， 二十，百分之百完成，全力启动 ，control 我的梦叫做 control 梦，文俊刚，嗨，爱听的，三十秒计时。我死了，但是我控制我仍然能控制我的梦。It's a feeling， 是一种感觉。太神奇了，姐！我觉得我想到的答案不能播哎。什么？难道有跟张文琪想到的答案是一样？想看看呢？想看看呢？想啊！因为我觉得经过一些波折，应该是梦遗。我觉得。你不需要读到政治大学，不需要。不需要干嘛？懂得我学校。哎，我不懂为什么他跟你讲控制的梦，讲完我就猜对了，对不对？我们俩很有默契。为什么跟梦有关？为什么要说你在无法控制？没有啊，就是说梦带 ，I die，I can control my， 你说 control 我 dream 哦。Drink 梦嘛 ，drink， 哦，还是 drink， 对，哦，经过层层的波折，哦 ，drink，I can count，I die， 孟婆汤，两个字，孟婆，两个字 ，I can control，it's a feeling， 哎，我是一种感觉，对啊，梦遗也是一种感觉吧，因为我不知道我是男生，梦遗会有感，那个奶奶再讲，你讲一遍，十五秒计时 ，two word。
两句 It's a feeling. It's a feeling. OK, 感觉 I have a dream. 你有一个梦想 But I die. 但你却死了 That this dream is not come true. 遗憾那么简单，对，啊、那为什么梦？为什么会？他说，他说没有，他说这个 dream never come true， never come true。没有说 I have a dream， 然后呢，他说 I can control。他说 control， dream control。哦 ，in the end 跟 in the air 那是两回事。哎，真的哎，哎，但我们都讲过，所以酱油喷。哎、欸，对了，他还在问谢欣说：“我刚才讲的不好吗？”很好。梦里的遗憾啦，梦里的遗憾。梦里的遗憾呢 ？Pity 遗憾啊，或者是可怜啊，都会用这个。0-0，恭喜两队再次平手。好了，待会儿继续回到我们更精彩、好爆笑的《现在冲冲冲》。男人睁眼说瞎话，那不啰嗦了，马上来进行最痛苦的时间，地拔马。2-4-6，你们有7只，我们这边有6只。总的来讲，你们应该比较容易接近答案。碧卡奶准备作画了，各位小心来喽，屏气凝神，好好喝的感觉。计时50秒开始。哎、欸，哦，来，哪一首歌？哦，房子，一首歌，屋子，还没啦，讨论房型，哎，这空间感好像有点怪怪的，有一个人在家里面吗？你们房型是什么？会刮地毯吗？为什么稻草人？玻璃屋是流千在变魔什么啦？是歌，画快一点，蘑菇。家里哪一个人？孤独，一个人啊。孤独什么？稻草人。哎呀呀啦，林一好多。我看邮差，邮差吗？神雕侠侣啊。是邮差吗？木头的人。他在干嘛？台语歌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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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国歌，中华民国，哎，好像是，刚刚你说我画斗笠，刚刚谁说给我记住？我们都以为谁说画斗笠的？好像是我，谁？哈尔滨，斗笠啊，头盔啊，斗笠哦，应该是斗笠吧？是斗笠吗？头盔，好，揭晓答案，女生的答案是，等一下。瞎透了，哥爸爸真伟大，只要我们讲，那为什么哥爸爸真伟大？没有，歌词提示一下，第一句第二句去打仗啊，你看小好好，有微笑啊，有牵挂。踢笑我长大，踢笑，只要我长大。干什么东西？那为什么小孩会被关在箱子里面？回国，小孩子在家里面等。他们在我家，明玉在我家，你的名誉不好画。明玉在我家。这个拿着斗笠和斧头的朋友，不要侮辱我的话。看看我们男生的答案，男生组瞎透了，绝对跟你们不一样。我们的答案是。你瞎透了，选我们吧。这怎么学啊？这怎么学？对嘛？不好意思，这还是我猜的，我还没答案。哇，那个框框是什么？框框，土地公啊，房子啊，土地公啊，你看不懂。哎，哥哥爸爸，真的就是他有一个哥哥，一个爸爸，没看到吗？啊，你爸爸没有画胡子吧？感觉老一点。爸爸比较高，哥哥比较矮啊。碧卡哪些？哎，是大师不需要动气。恭喜大家都答对了。来，马上。很沉醉先读碧卡针碧什么叫碧卡针碧卡针碧卡针把皮卡丘了你刚才讲完现场一阵木然什么东西没有人跟上你的
的频率可以调整。找那个点，我找是谁？可以了，就是你画，眼睛戴起来啊，眼罩戴起来，爽成这样。来喽，不复杂。这个好了，简单一点。丢，来喽。好，给你想十五秒，这首歌怎么画？哇，好难啊！这个慢版的，很好画。这个，这个儿歌应该是比《哥哥爸爸真伟大》好画一点的。对对对对对，这个是什么啊？节拍都很准的。他这首歌没副歌啊？对啊，字数又少。三、二、一，很快，应该这个，对，这很快，应该这个啊，对，这个，对啊，很好画，然后他猜得出我在画。这个很好，这个很好画，很好画啊，对啊，对不对？哪？来，准备，四十秒，开始。好，真画吗？对嘛，这样画就对了。再一个钟乳石，对吧？钟乳石，两根钟乳石，两根，两根。哦，三根了，穿针，穿针，鱼啦，啊，还是什么？水草，水草，小鱼，蝌蚪，蝌蚪。哦，我知道了，什么？鳗鱼苗。哦，你那个很贵耶。鳗鱼苗，鳗鱼条，好快啊！还是什么青蛙？青蛙。鳗鱼条一个要两三百块，对，很贵啊，两三百块。好贵。但他现在在干嘛？哇塞，这里什么啊？那个海女，海女，这箭头，海女，对啊。就是在海边，然后他会去抓鳗鱼苗，抓鱼苗，抓鹅啊，这样，是不是？请游啊，好，看这样，啊啊，哦哦，这实在不太懂，好不好？来，眼罩拿下来，看，眼罩拿下来，看图，不要聊天，三十秒自言自语，不能聊天哦，哎，不能互聊，不要互动，鳗鱼苗。鳗鱼苗，姐姐不要表情，果冻姐姐不要表情。好跳，好痒。那个果冻姐姐转过去，它是个插座，足球，刀，它是个插座，足球，乒乓球，乒乓球吗？就是一个那种的魔术师啦，一个魔术师，看到没有？把他这个人变小，没有？他画的是保龄球，那是植物吗？保龄球吗？一个女生拿冲浪板，拿保龄球跟一个保龄球，两个地球，两个地球，为什么？并轮胎。来，把答案写下来。写不到就靠自己的创意了，好不好？它是地球吗？它不是地球，来看。哦，地球有首歌好像跟地球。它是个插座吗？离开地球，杜德伟啊，地球你打转，对，倒转地球，离开地球表面，地球，地球表面，好老。有机会，好来，一二三，亮白。哎呀，什么？三首歌不一样。我是什么？我是什么啊？你是想讲我呸吧？我呸吧？这边是一盒，一盒，下面是一条拜词。我这个拜词，我以为呸这两个口啊。来，非常女，应该很明显啊。那个一个女生，然后很厉害，你看。不是他的歌词在里面，不是他，你不是看图猜歌名啊？是他的歌词里面有什么这个情境？啊，就是他是一个非常女生会唱。我，你猜到无下面一笔，无边他几笔，嘿，我的发髻啊，无边他几笔，嘿嘿，红啊！你等下就不要唱。哪里有风？她是一个非常厉害的女生啊，她一个人可以吃三只鳗鱼啊。两包，这个不好猜的。舞女，哪一句？她长得就是舞女。嘿嘿，打扮丢，打扮丢，摇摇摸摇，月亮的摇来摇去，摇来摇去，摇来摇去。是霓虹灯，她的。香香兮兮，香香兮兮，他应我收了。多久啊？唱完了。那三只鳗鱼呢？我唱副歌哎。鳗鱼没有，那就是在摇的人客啊。哦，人客。人客。我们说一个没有结婚的男人叫光棍。哦。我呸，什么歌啊？是摇的是蔡依林的。蔡依林的。蔡依林。什么大中小中我呸。呸。对对对对对对。歌词在哪里？什么的戏？没有，他那个就是把那个人呸走啊。呸哦。呸。他把那男的打飞了。然后旁边那三个就是大众跟小众啊。来，应该会对。啊。他没对，哎呦，奶奶。哎。
来哦，现在来抽，来抽抽抽，来原唱或者是一致。嗯，哎，果冻姐姐，你真的画的还好哎，我真的画的很好，点就好。哎，这首歌他抽到什么都知道啊。他说的是这个，抽到什么都知道，歌词、歌名、歌名一致提示啊。哦 ，OK 啦，你要提示，你想要哪一个？啊，你要想要哪一个？对，你要讲哪一个？来，不要讲，不要讲多，你就要告诉我哪一个。最重要的，第一个字还是第二个字，还是第三个字？最后一个字。最后一个字什么字？姐。姐。姐。姐姐的姐，是不是？好，来预备。好。二十秒。来，我来前面看一下好不好？我看他们，他们看不到。老花。哦。仔细看，应该要远一点。看清楚哦。来来来，哎哎哎。盖起来。盖起来，写完盖起来。二一，三个字，来一二三，谢谢。好，叫姐姐，叫姐姐，我叫妈妈了，叫奶奶。为什么叫姐姐？叫阿公。为什么有歌名叫叫姐姐呢？叫叫车吧，你叫姐姐。姐姐，他的歌名叫叫姐姐，不要姐姐哭了啦。姐姐，刚刚他们说第三个字，然后讲，我说最后一个字，没有人讲第几个字，还是哪个讲的？我以为要叫，干什么？干什么？对你干什么？干什么？他讲说第几个字，第三个字。对，所以我就以为干扰本来就是正常的。哎，我跟你讲，第八个字也可以管我啊。哇，我怎么知道他歌名是什么？你不知道，我不知道。你刚刚在那边端详了半天，没有看歌名。我没有仔细看，管他什么歌名，关我什么事啊？姐姐，接不上。那个搞了半天，你画的是针啊？对呀。跳针，跳针，跳针，刚好跳三下嘛。对。然后你旁边那个是不是那个插头针？电到对不对？电趴你的世界。他在讲电音呐。电什么趴？电趴你的世界。电趴，电趴，世界，它那是地图，世界是不是？你应该画世界地图，你不能画地球。这个有，对啊，那个插头就是电嘛，电趴，对呀。我把你 KO 一拳，你还叫我那个啊？你还谢谢我啊？你看到没有？哇，都快猜出来了！这样子有什么错？正确答案就是姐姐啦，叫姐姐，来，动手叫唤。三位对都是音乐专科的，尤其中间还是音乐老师的，音乐系啊，音乐系的，千万不要指望他。康乃尔大学，康乃尔大学，我有图画障碍。OK， 加油。好，三位请戴眼罩，请选歌。哇，十五秒计时开始。我看一下哦。这边都不好画了，这边啦。我根本就不知道。就画这个啦。歌名。这老歌哎。这个就画这边了，很老哎，很老哎，就交完就这个了，老出来就画这个 ，OK OK， 没有别的了，相信我 ，OK OK， 我小时候以德报怨，你哥应该知道，以德报怨，好人，知道吗？四十秒钟哦，好，预备，开始。哦，哎，他左撇是什么啊？哎，他用左手画耶，太厉害了吧？哇，这种啊，好可爱哦！哎呀，这种快歌怎么猜得到？来者，来者。干嘛在跑？为什么会？世界棒球经典赛的歌啊，有点像棒球吗？这根本就是我刚刚画的啊！有点会弄巧成拙。哎呀，对呀，没事，这跟我画的不是一样吗？有点 gay 的感觉哦。对对对。什么？完了，好像跟外星人有关系。真的哎，我很想看看他。这个很难哎。请脱眼罩。我就说你不要左手。三十秒钟，请看图说故事。无迹可寻。看到什么？有一个上坡，上坡。对啊，有人在飞。好大，上坡在上做什么？有往上飞，上上飞。这是木兰哥的在放风筝的感觉。不知道是太简单，他是有一首歌叫《风筝》啊，陈升的。我是一个台湾有爱吃。哎，他是我们的爱吃，我要一个。他在想，跟我们的爱吃，想跟想事情有关系。对，应该是悲歌哦，有两段声线。快的回忆，悲歌。对，他那个脸为什么要皱成那样？跟想看到没有？关心，我只能暗示你们。俗啊，想啊，应该跟回忆有关。一个老人在想，一个老人最后五秒，还是得要写啦。三二。
好，来，预备，预备，对对对，你看到了什么？边唱边感着意境弄出来，预备，起。飞呀飞呀，小飞侠，看那蓝色天空静静飞。是这样子啊？对。他们为什么会有一个老人的飞呀飞呀，看那红色蜻蜓飞在蓝色天空，尤其在风中不断追逐它的梦。而且那首歌叫红蜻蜓，对啊，明明叫红蜻蜓。什么叫飞呀？你飞呀，来，最后一位，预备起。飞向你，飞向我，还有还有爱天深深的拥有。可是是一个是飞向你，飞向你，飞向也不是飞翔，飞翔你，飞翔。可是各位，其实会写飞翔的翔也蛮厉害的。他刚才不是写这个，后来他改的。什么东西啊？他写大象的象。原本是飞翔。他刚刚是飞向你，飞翔。那个飞向你，飞向你，飞向你，不是飞翔你，飞翔你干嘛？因为那个人在飞翔，然后我也在飞翔。哦，你想说他在飞翔，就飞翔你，飞翔我，我不知道为什么要配合这一段。好感动。哎。哎。后提示。来抽一张。对呀，你是谁？这首歌我觉得来抽一个，是蛮难的。原唱。原唱就是。五月天，哦，那应该知道了。没有。好，三十秒。那跟这个意境有关系的，请写答案。不讲话，不讲话。认真的练，看右边。歌都很像。六百多首歌，猜不出来的。对啊。歌词都很像啊。对啊。对啊。五月天有没有什么跟飞有关的？有啊，是要回来，是要离开。太多了。五月天很多。对，很多也跟想有关啊。没有想到，我们没有想到这个歌竟然在前面就讨论过。该起呀，该起呀。对，三二一，起来就起头，有讨论过。哎，他这有像哎，画的非常一目了然。哇，同时插牌，请。对，这首歌比较好，厉害。二。哎，完了。感人。哇，很感人。三个呀。因为他，哎，我不应该刚刚一直跳啊。干嘛呀？我干嘛一直跳？他们跟三个，请起立，预备，请开始唱。一颗心扑通扑通的狂跳，一次次翻了翻了翻了全忘掉，我再也不要，再也不要委屈自己一秒，一颗心扑通扑跳，为什么？配合一下嘛，跳一下。你们那个哑铃或八卦的。一颗心扑通扑通跳，我就画一颗心，上上上上下下，不就好了吗？可是他可以直接，你就会对吗？歌离开地球，你根本不要跳。我们要画歌词里面的词，歌名哎。你们刚刚都唱出来对不对？对。现在知道这首歌了吧？离开地球表面啊！我再也不要，再也不要喷。全部错，这么简单你们看不出来？这是地球吗？这边是地球对不对？我好想好想飞，逃离这个疯狂世界，那么多苦，那么多累，那么多莫名的泪水。有没有泪水？泪水。好想飞，逃离这个疯狂世界。这就是泪水啊！你看，那是泪水啊！我就叫你们进来一点，看看清楚嘛，亲爱的各位。啊、下一局二局上半换边走。好了，现在零比零，三位戴眼罩，请过来。离我近的，哎呦，哇，来，准备，四十秒计时，开始。厉害，太棒，好有才华。是什么东西呢？这一个断掉的灯，路灯吗？路灯，灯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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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六五四三，烟雨蒙蒙，柴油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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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问你知道这是哪位天后的代表作吗？有时候歌词意境呢，不见得要在里面。他这个就是钱的陷阱，有没有？一个很爱钱的人，最后怎么样？一无所有，一无所有，没有钱了。好吗？就太猛了。林比林，三位戴眼罩，请过来。离我近的好，可以。闻这么好。哎呦，哇！哇，这歌你看这么新，有人帮你知道。我看一下歌词。十五秒开始。很简，这个真的很简单，这真的很简单。对啊，真的很简单。但是完全没有违和感，很没有违和感的一首。我觉得是好歌，听得懂吗 ？AOP 应该不知道，我觉得。这首歌很好听耶。很棒。算是一个首歌很好的歌，成人也画得出来。没错。好了吗？十五秒到了。好好好。来，准备。四十秒计时，开始。厉害，太棒，哎呦，好有才华，好好画。是什么东西呢？对啊，一个断掉的灯，路灯吗？路灯。他倒着画，他是在画啊，那个画死了，他是谢了吗？谢了。我等到花儿都谢了。我等到花儿也谢了，自言自语，看图写答案，三十秒。什么？好多人啊！灯下面，然后又下着雨，今日街灯如昨，下一片荒漠。什么意思？在八河家里搬家。路灯下面，下面有两个人在牵手。大雨一直下，三个人在干嘛？拔河吗？哇，好好听哦！他们在干嘛？花香喇叭，花的喇叭，他们在喷血呢。他们在跑步，他们跑步。跑向前跑，他们要去跑步。我在路灯下奔跑。为什么有人在雨下跳国标舞？雨一直下，大雨一直下。时间到了，来解答。这个电影太不对了。我们歌有路灯，有雨啊。每天不是歌啊。我刚刚是忘不来啊，忘不来。飞燕老师啊，来，先板。没办法啦。什么？雨天？阴天吧。你有雨天，要不要要弄个李亚平给你？他有雨天，想不到啦。到底玉林哥，淅沥淅沥什么歌啊？淅沥淅沥哗啦哗啦，雨就下了。我的妈妈拿着雨伞来给我。淅沥淅沥哗啦哗啦啦啦啦啦啦。往日回忆涌上心头，蛮有共鸣的。其实这首歌叫《淅沥淅沥》啊，是啊，真的假的？不然叫什么？我不知道啊。淅沥啊，不可能是哗啦，可考啊，哗啦哗啦，不能乱猜乱讲嘛。淅沥淅沥，不可能取到歌名，要叫《淅沥淅沥》的歌名。你搞到我们这一屋好像来复健的，烂透了。深深雨，哇，这么有意境，怎么唱？下雨吗？怎么唱？啊，情深深雨蒙蒙，烟雾尽地无穷，高楼望断情有独钟，很美的啦，很好，喷。
来抽一个，来请抽，右边左边拿呢。一定要三个人都一样，对不对？三个人都对。一二三，原唱，原唱，很简单，唱，原唱，原唱，凤飞飞。啊，什么？很着急。I got you。来哦，写啊，不要偷看。你不知道。写啊，凤飞飞两千首歌我都会，真的哈。老歌。来，两千首歌都会。二十秒，快！感谢你。是不是有唱一首《飞向你，飞向我》？好像也在金瑞瑶啦。也了。他有掌声响起啊！哦，太亮太亮。我还没有什么歌啊！掌声响起来！哎，那首歌我哪知道啊！一二三，很奇怪，好可爱，画什么？感谢您！哎呦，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他说有什么带保险套找他。感谢您，好可爱。感谢您，感谢您，你可以即兴演唱一下吗？我不会唱啊。他不是每次唱完都感谢。感谢您。流水年华太明显了吧？我终于搞懂了啦，那个下雨流水嘛，然后朦胧的街灯嘛，朦胧的街灯静静躺在小雨中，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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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往事又掠过我心头。然后，不是，我们可不可以不要每个都要唱？对，然后那个路上行人匆匆啊，对，不是拔河，喷。流水年华，对啊，这里是有雨中嘛，啊，街灯啊，牵着双手啊，那个行人忙匆匆啊，嗯，有，那画那叫匆匆，好，很好，来，共手交换，感谢您，来了，请戴眼罩，最后一首了，来戴眼罩，歌名是。这个歌太容易了。什么？这种 Demi， 这种慢歌啊，多好。慢歌哇！这种慢歌多好画。对啊。这个很具体。十五秒，你就画出来嘞。可以的。歌里面，真的英文。好，重点。啊，我想念。这你也会吗？好，我抓重点，前面就好。没有，就是有那种有想念。就把那个大自然的现象画一画啊！四十秒钟的时间，里面一些水果啊，对，毕卡西，预备，开了。什么？我今天都走动。一个卡通版路线。姐姐。还有要画姐姐的。一个长发的女人。好，关在屋子里面。叉叉是什么意思？只要我长大，好好带这个项链。他的爸，哥哥跟爸爸都是。我这个项链是重点。他重点在棺材里面，旁边都是花。哎，这个项链非常值钱。天后啊！哇哦！你们猜出来？他非常嫉妒他。这是同床异梦的一个感觉。七。他有一个，不爱钱的人。哦，他叫他不要爱钱。翠翠暖，翠暖，这个男的叫翠暖啊。请过眼罩，为什么要画？来，准备三十秀画流氓兔兵啊！没有啦，林修这俩头啊，这一个扑克牌里面一个女的，就是一直想钱。俩头啊，扑克牌啊，兔子。有扑克牌里面的女生就只有一个啦，有个女生，那不是他们钱不重要，钱不重要，怎么回事？怎么会是扑克牌呢？这样讲是不是好像房子倒下来的感觉？他是一直想，这边是有一个人很爱自言自语，不是一个拜拜，布丁姐姐。拜拜的，左右都有花。爱钱同床异梦，然后男的对女生对花，爱钱呸呸呸，我呸，真的是。扑克牌，对，这是有钱的歌啊，急急急急，再也有情多，急急急急。急急急！你要唱的是急急急急 ，baby baby baby， 急急急急 ，baby baby baby。一个人拿一个钱，然后呢，拿着钱那边再配。思考时间结束，填写的。我呸！哥哥很流行歌啊。思考型国歌啊，写的财神什么？财神。目前没有人得分，都是。真的。财神到我家。拜托你了！哎呦，这一题有机会哦，来，时间，行动，行动，好，广东歌，就不要了。我要钱，我要钱。
那明明是爱情陷阱，陷阱掉进了井里面嘛。龙，你先来，来预备，起。哦，妈妈，我要钱。哦，爸爸，我要钱。哦，妈妈，你的钱。哈，这种中国草东唱。张震岳。那你看他们两个小朋友。那个看到钱就是很开心的感觉，心花怒放。对，哪有这个明明不要钱？对啊，那个钱打他嘞，他那可以。他没有办法给他钱的，所以他就在跟他要钱。哦，我需要你的钱哦，他要不到钱是吧？对，他要不到钱。哦，他没有钱。很好，来了各位，爱钱陷阱。活动我还可以。我就飞喽，人人都想看你就是你的大波，我就在镜头，英雄中上天道路，来喽，到底梦就落中难逃，我太激动，我真的想看到我有几多，我被你黑到冻死了，刷。现在打开电视等你，我们是笑哎，然后我们怎么冷？你看，有时候歌词意境呢，不见得要在里面。他这个就是钱的陷阱，有没有？一个很爱钱的人，最后怎么样？一无所有，一无所有，没有钱了。问题是没有这首歌啊，你这是。你为什么会这么活泼啊？广东歌翻成中文叫爱情陷阱。爱情陷阱，爱情陷阱，爱情陷阱。有没有？你要讲十遍，它就是爱情陷阱。爱情陷阱，爱情陷阱，爱情陷阱。这很跟爱情陷阱。情人到，来，请。情人到我的家门口。情人到我的家门口。财神到，财神到。我是唱别的，因为你们刚刚就讲是财神，一定不是财神。我爱钱陷阱还比你好。不是，我告诉你，过新年，祝新年，新年到，年年年。为什么？好吃吃，是喜气呀、啊。这首歌应该叫贺新年吧。来，啊！盲音，盲音，盲音，不对，不是吗？请抽选项。哎。嗯，对啊，我们一分都没有。胡闹的单元，胡闹。什么？你的答案不对啊！来，注意听原唱。原唱出来了啦，这出来了啦。蔡秋凤。啊？这要是告诉我，我也不知道。我也只会一首啊。就是你会哦，那我知道，那我知道。根本不用想含义，就写那一首的。对啊。他有首歌就名叫圣命啊。啊，我生来圣命。对，不是你的青春。我们平地不讲话，不讲话，不讨论。那老人啊，我生来圣女。他刚才明明写的是金银岛。真的假的？我想一下想不起。真的，我劝你不要生第二胎。但你金银岛嘞。金包银。那你会唱吗？怎么唱？只会那一首。孔金哥包银，我孔金就他代表他有钱。问你心没有打击，他没钱。然后把人那是恭维，然后就是很开心，没有跟我讲话，什么都不是。所以是这个一个女生，然后一个男生。非常谢谢大家，谢谢。古丁，他们就靠这个提示得了这宝贵的一分，就这样1-0，奶奶的获胜。